秋猎不仅仅对皇家是一个重要的事情，对百姓来说更是一个重要的事情。秋猎获得的最好的猎物将会作为祭祀品，保佑南境未来3年风调雨顺。看什么呢？你看外面，树叶慢慢变黄了，还有红色的。陆九婉嘴角带着淡笑，帝江听见他声音里的欢喜，也顺着他掀开的帘子看去，秋景很美。看到了，燕碑山的风景更美。是吗？多久到？明日晌午。这么久？累了可以躺一会儿，晚上会就地驻扎，到时候可以下车活动。傍晚，所有人马都已经疲倦，到达原先预计的休整地，队伍停下，原地休整。把披风穿上，下去走走，等会儿营帐扎好了之后，就能好好的休息了。帝江先下了马车，伸手过来扶他，陆九婉被他扶着下去。一下马车，冷风吹来，这里要比城内冷很多。我带你走走。您不用跟着，还没有到最好的机会，他们不会出手。袁仓点头，带着几人去旁边帮忙搭建营帐，收拾王爷的东西。行至湖边，碧蓝的湖水让陆九婉停下，低身撩了一把湖水，冰冷，随地而坐。陆九婉坐下，拍了拍身边的草地，仰头浅笑。王爷请坐。帝江顺势坐在他的身边。一共几天？5天。你进去过？秋猎3年一次，3年前我没在，6年前我进去过一次，但是没有进过丛林深处。他收到的那一封密信，要让他协助别人杀了他，这意思是这一次还会有更多人要他的命。前几日我收到一封密信，说让你竖着进燕碑山，横着出来。还有呢？没什么了，就是提醒你小心点。我在想，你要是出不来的话，我是不是就要守寡了？不会。不会什么？本王不会死在里面，你也不会守寡。陆九婉不知道他哪里来的自信，但是他表情很坚定。见他没说话，他看着他再次郑重的道：陆九婉，你别乱跑，好好待着，等本王回来，不会让你守寡的。哦，到时候看情况吧。帝江内心有点不安，他的回答太敷衍，有时候觉得他是个透明的，他一眼就能看出他的小心思，有时候又觉得他太复杂神秘，他是谁，从哪里来，为什么要来，要去哪里，他都不知道。甚至他也想过，或许他性格大变只是迷惑他的一种手段，他的真实身份仍然是个媚纱。不安心，烦。第2日天刚亮，整个队伍便开始整装，行至晌午过后，到达燕碑山外。这件厚一点，先披着。你不冷啊？不冷，本王有事情要忙，你别乱跑，冷了就回营帐里烤火。哦。夜幕降临，在这荒郊野外，除了天上的月亮和璀璨星光，周围闷黑沉沉。在这一片黑幕之下，营帐阵地之中点燃了一座巨大的篝火，火光将周围都照得亮堂了起来，仿如半个白天。围着篝火摆满了长桌和椅子，宫中和朝中贵人们皆列坐其中，士兵在外层层把守。3年一次的秋猎是我们南庆国的传统，先祖和百姓们都认为用优秀的猎物作为祭祀品，能保我南晋来年风调雨顺，物富民丰。凡是猎得优品能成为今年祭祀品的人，按惯例加官进爵，赏赐丰厚。今夜就当是给各位英勇将士们的践行夜宴。他说着，视线从帝江这边扫过。明日秋猎不宜过多饮酒，也要早些休息，调养好精神。朕在这里提前祝大家大获而归，猎得优品。你今天不是应该很忙？不忙，事情都安排好了，会有人处理的。进山只能带够1天的干粮，在里面吃喝都要靠自己。所以你们这是去挑战极限的吧？饿瘦了，动物都吃不饱。闭嘴，吃饭。你多吃点儿，今天晚上这一顿可以不吃，干粮留到明天，又可以多撑1天。丛林里面有吃的，猎物、野果。有一些东西不能乱吃，吃了会死。吃饭，本王知道的不比你少，少担心。你不能不去。陆九婉好奇，这不是称病就能逃过的吗？不能，秋猎不是游玩，是为了猎得好的猎物，为国家和百姓祈福。本王不去，会让很多百姓失望的。他要民心，并且他和帝玄义之间的争斗不可能因为一次称病就能结束的。出营帐的时候，
帝江顿住脚步，停下来看他，欲言又止。陆九丸仰着小脸等待，看着他平静的面容，帝江内心叹息一声，事情还没有结束，终究不知道说什么。陆九丸，你别乱跑，等本王回来。太阳徐徐升起的时候，营地一片肃然，20个列队，每队12人，整整齐齐排列着，人手牵着一匹马。帝玄义站在队伍前的高台上，说着祝贺和期待。鼓声和号角响起，幡旗也随之高举，士兵们助威的声音整整齐齐地唱响。所有列队人员上马，在助威声中策马离开。帝江动作干净利落，翻身上马去找陆九婉的身影。陆九婉对上他深邃的眼眸，不自觉浅笑了下。帝江将这抹笑尽收眼底，收回视线，策马离去。奔跑的马蹄声凌乱不堪，落在心里也凌乱不堪。碧蓝的天空之下，偌大的雁碑山安静得像是睡过去了一般。20支队伍，每队12人，200多人同时骑马进入山中，阵仗浩大。哥，帝江扯住缰绳，停下。过来做什么？我想跟你一起。不行。可是我担心。回去，不要让我说第3遍。帝寻牙关咬紧，他真的害怕失去唯一的亲人。哥，你一定要小心，这里非常诡异。知道了，去吧，别让我担心啊。好，我等你。哥。他不舍又难受地离开，越是往里走，越是安静。林子越来越密，树木越来越高，光线越来越暗，马也走得更慢了。帝江神情淡然稳重，一双眼睛却如同猎鹰一样，紧紧注视着周围的一切动静。王爷，这林子太诡异了，走了一上午，连猎物的影子都没看见。越是平静，越是不平静，大家小心。是。夜幕降临，帝江一行人走在林中，已经完全看不见了。马也走了一天，累了。停下，就在这里休息。帝江观察周围的地势，一行人停下，将马拴了起来。没有生火，担心暴露位置。王爷，今天一只猎物都没有，您将就吃点干粮吧。元仓将干粮递给他，帝江接过，几个牛肉饼，还有一壶水。这一天过得似乎特别顺利。他仰头看着上空，茂密的树林遮住了大半的星空，只能从树叶缝隙中看到点点星光。陆九婉望着天上明朗的月色和星光，应该不会下雨。一天过去了，里面是什么情况？一点消息都没有传出来。难道不是应该每天报一次谁捕获了多少猎物的消息？算了，睡觉。想来帝江也不会那么容易嘎了给他打一针丧尸病毒吧。不行，万一没有头的话也没用。古代人办事不都讲究一个提头来见吗？他要是真的被嘎，也没有头了。陆九丸想着笑了笑，帝江那么强，不可能那么轻易就死了。雁碑山，第2日清晨，天色刚刚能够视物，一群人顺着马蹄往里面寻找，终于找到了一群被拴着的马，骑马的人却一个都不见踪影。跟丢了。跟丢了也没关系，他们所有行踪都在驯兽师的掌握之中。走。另一处，帝江已经带着人走远，一路行至下午。王爷，我们的干粮吃完了，必须要在夜晚来临之前先找点吃的。找个地方休整，找点吃的。一边往前走，一边寻找林中可以食用的野果和植物。夜幕来临之际，终于找到一处深潭，在里面捉了几条鱼，在林中的每一天都是消耗。帝江猜到对方各有意先将他们熬垮，精疲力尽之后再伏击，胜算更大。现在就看是他们藏得好，还是对方找得快。简单吃过一顿之后，开始休息，恢复精神。陆九丸手中的书好久都没有翻一页，今晚是第2页了，还是没有一点消息。他不知道自己是在挂心新帝江的生死，还是在等一个结果。他要做自己的打算。如果他能平安回来，他就继续做他的王妃，相安无事，直到无影门找上门清算他，因为他没有完成任务，甚至他们都已经猜到他叛变了。到时候他就收拾东西离开。如果他没有出来，那他的会是什么下场？王爷死了，他作为没有孩子的王妃，很可能会去守灵，但是这是普通人的下场，他很可能会被当作知道秘密太多的人处理掉，左右好像都不是一个好下场。他现在等的似乎只是一个离开的契机。帝江轻闭的眸子唰地睁开，
来了。原本沉睡的众人霎时醒过来，睁开眼，清醒的像是没有睡过一样。咻咻咻！王爷，狼群！王爷，有蛇，小心！王爷，还有2只老虎！王爷！狼群、蛇群、老虎、熊、豹子，就连高大的树上也站着矫健的雄鹰和飞鸟。一时之间，好像这森林之中所有的飞禽猛兽都集中到了这里，他们被一群猛兽围困了。把驱虫粉撒在身上，跟紧本王，别散开，先冲出去。这么多野兽，光杀肯定是杀不完的，只能逃。老虎是森林之王，身边没有其他动物敢接近，2只老虎的方向就是最好的逃离方向，其他的地方动物太密集了，很难冲出去。帝江眼神肃杀，快速击杀近身的蛇虫。野狼们眼睛森绿，四处寻找切入口，等找到之后，压低身子奔跑着追寻猎物。他们速度极快，敏捷又狡猾。小心！野狼靠近侍卫，差点一口咬住他的腿。帝江敏捷地挥出一剑，锋利有劲的剑划过野狼的颈部，鲜血喷射出来，沉重的一脚将野狼踹出去，砸中另一头狼。侍卫也飞速反应，处理掉即将爬上帝江腿上的黑蛇。几人相互配合，朝着猛虎的方向靠近。猛虎浑身散发着绝望之气，口腔中蓄势待发，在挑选他们的猎物。在帝江他们靠近的时候，突然一个虎跃，口中发出骇人的虎啸声，庞然大物从高空压下，威力骇人。无论是被扑还是被他一掌拍倒，不是当场死亡就是重伤难活。他们和老虎打斗的时候，其他的动物是不敢全然靠近的。他这边刚结束，另外4人也相互配合着，将另外一头老虎创成重伤，老虎一个跳跃逃离。老虎不在，其他的在四周围观等待时机的动物们蜂拥而上。帝江一行人用最快的速度逃离原地，他们跑，动物的速度也不慢，丛林中、树上、地上、天上全都追着他们，只能一边逃一边清理跟上来的。帝江在最前面，用最快的速度分辨哪里是最好的路线。他脸色冷静，只有冷静才能找到出路。前方森林左面稀疏，右面茂盛。往前，原本黑压压的森林越来越亮，帝江隐约觉得不好。前面越来越空，越来越亮，直到他们跑出了林中。悬崖，是悬崖，猝然停在悬崖边上，往下一看，深渊不见底，人根本不可能从这里下去。帝江的脸色骤然一冷，这里没有任何遮挡，很快大家就陷入了绝境。侍卫中已经有2人倒地不起，没了气息，其中一个就是刚才手臂受伤的人，其他人身上也是大大小小的伤口，狼狈不堪，身体的力量在减弱。帝江一边击杀不停碰撞上来的野兽，一边不停地想着逃脱的方法。若有似无的笛音入耳，帝江心头一动，想到前2世林中的静谧和今日群兽围攻都不对劲。帝江一路顺着声音的来源找去，越来越清晰。他一个借力飞跃上树，借着高处的视角，终于找到了声音的来源。视线穿透密林树叶，捕捉到一群暗中窥视他们一切动静的人。其中一人身穿蓝色长袍，正吹着手中的长笛，笛音悠扬，操控着远处的野兽不断地朝着悬崖这边赶来。果然是控兽师。顿时帝江眼中杀意闪过，他悄无声息地转换地方，就像一只从小生活在丛林里的动物，灵活敏捷，从一棵树到另一棵树不断靠近，最终隐匿在其中。他调整位置，拿出弓，搭上箭，笛音戛然而止，长笛落地，蓝色长袍御兽师轰然倒地。他身旁的人受惊，抽出长剑，四处张望，怎么会被发现？明明隔得这么远。冲！趁现在杀了他们！帝江站在树上，手中的弓箭再次搭上，一箭又一箭，箭箭精准，每一支箭都是一条人命。直到他手中的箭用完，原仓这边所有人身心俱疲，这些野兽怎么也杀不完，死了一只又来一只。突然，这些动物像是信号被切断一样，愣足了1秒，而后受惊的逃离原地，正好和朝悬崖来的一群人撞上。那群人怎么也没有想到，悬崖没赶到，帝江还没有见到，先见到了一群猛兽。他们忘记了，没有御兽师在，野兽就是野兽，人类在他们的眼中就是食物。帝江赶回悬崖边，腰上插着一根长笛。原仓等人刚处理好死去同伴的尸体，待
带是带不走的，只能就地掩埋了。此时天幕已经缓缓拉上，黑夜即将来临。帝江默默看了2眼被随意安葬的侍卫。这里都是动物的尸体，那些野兽很可能还会带着更多的同伴回来，得尽快离开这里。原仓几人也顾不得沉浸在失去同伴的悲伤中，带上一些猎物作为食物就离开了。他们个个身上都有伤，精疲力尽，只想赶紧找个安全的地方好好休息。陆九晚听着林间的夜鸟叫声，知道里面一定发生了什么。帝玄义的营帐中，一人匆匆前来，对着他说了几句。驯兽师死了？那他怎么样了？来人埋着头，小心翼翼地回答：还活着。都是废物，3天了，人还好好的，加派人手。无论如何，还是像之前说的，不能让人活着回来。是。帝玄义怎么也想不清楚，一个都中毒吐血的人，怎么在里面坚持3天都没事？天色将明之时，人影鱼贯而入，进入燕碑山，窸窸窣窣的声音靠近。帝江虚地睁开眼，来了。他早就猜到不会这么轻易就过去了，只是没想到来得这么快。听声音，人数还不少。袁仓等人也快速清醒过来，他们已经做好了准备，一味的只凭蛮力是不能取胜的。走。帝江带着几人快速撤离原地，后面的人察觉到动静，忙追了上来，直到追出了森林，到达了空旷的悬崖边。他们周人停下，悬崖上众人顿时一愣，狼群全是正在低头进食的狼，众人心头一凉。走。然而一阵悠扬的笛声自身后丛林中的高空传来，原本已经放松警惕的狼群突然进入高度警惕的状态，龇牙咧嘴，身上的毛发也竖了起来，然后奋不顾身地冲向了前面准备撤离的人群。惊慌恐惧，哪里来的敌音？为什么同样能够操控野兽？这些野兽是想干什么？攻击他们吗？这群人没有在第一时间反应过来逃离，毕竟他们人也多，也不确定是哪个控兽师。这些兽也许是发现了帝江他们的踪迹，被敌音操控要去追他们。思绪不过转念的一瞬间，风驰电掣的狼群已经冲入他们内部，张开狼嘴撕咬。直到有人真的被咬住了，才明白这些野狼真的是来攻击他们的。大家这才慌忙作战，领头的人往后撤，看向身后敌音来源处。丛林边上的大树上，帝江一群人隐匿在上面。他们在那，杀了他们！脱不开身的人对付狼群，其余的人全都冲进林中。袁仓等人迎战，他们护住王爷，不让人靠近。帝江一身淡然，眼含肃杀之气，口中不停地吹着长笛。他当然不懂如何控兽，但是懂得如何吹笛。昨日控兽师吹出的音律被他牢牢记住，今日不过是照搬模仿。也许同样的音律他吹出来根本不能控兽，但是狼群天性记仇，昨天他们那么多的同伴被屠杀，这些仇恨被他们深深记在骨子里。此刻听见笛声，见到人类这些他们的仇人，顿时恨意和怒意挤满胸腔。所以笛音起到的效果不是控兽，只是唤起他们的记忆和仇恨。很快袁仓等人就解决掉了这群人，而另外一边狼群和人两败俱伤，只有寥寥几人和几匹狼还好好的站着。3个人同时对峙一头体格异常强健的灰狼，它异常凶猛难对付。狼的腿上已经受伤，只是眼神仍然锐利，面色异常凶残，誓死不屈服。眼见一人手中的剑就要刺进狼的腹部，笛音停止，并伴随一阵低微但急速的风声。他的剑还没有刺进狼腹，就已经落地，伴随着他的身体。另外2人反应过来，但是帝江的速度更快。帝江一眼都没有看，转瞬之间死在他剑下的3人。他的视线正和这头受伤的狼相对，狼目视着他，退了半步，没想到会有人来救自己。3个强大的敌人一起杀他，他都做好了死前也要咬死敌人的准备。此刻似乎安全。他冰冷的眼神注视着帝江，确定他没有对自己动手的打算。视线绕了一圈，只有几只苟延残喘的同伴。又转回视线看着帝江，确定帝江对他没有杀意。他跑到同伴面前绕一圈，带着几只狼离开。袁仓等人也回到了帝江的身边，他捂着手臂。受伤了？帝江问他。王爷，我没事，小伤。这头狼竟然不攻击你。帝江转向看狼，他们快速消失在林子里，估计是看自己救了他，把自己当成是救命恩人了。
今天已经是第4天了。第4天啊，明天就可以出林了。他应该还在。他望着林中遥远的方向，半晌收回视线。走。灰蓝的天空下是广阔无边的深深密林，穿透树叶，能看见一大批黑衣人汇聚在一起。其中一人站在所有人的前面，说话的声音越来越大，并带着威胁。这次出动了这么多人，却连根头发都没有伤到，任务屡次失败，主人非常生气。底下是一片死一样的沉寂，没有人说话，没有人质疑反驳，因为没有用。主人交代过，这一次的任务必须完成。底下的人沉默地听着，他们不是不想完成任务，谁不想活命？但是对手是王爷，真真实实在战场上抗战2年，并屡战屡胜的人。既然正面对手没有胜算，那就只能用最后一个办法了。夜色一点一点的消散，天空慢慢变亮。守夜的是元仓，他闭着眼听着周边的一切动静。这一夜格外宁静。突然，他轻闭的眸子骤然睁开，帝江同时也唰地睁开双眼，清醒的眼神像是没有睡过。两人同时站起来，望向远处，亮光将黑夜都照亮的亮光。王爷，起火了！元仓脸色严肃，正睡着的几人听到元仓的话，全都醒了过来，并迅速站了起来。帝江视线逡巡，找了一棵高大的树，身轻如燕的纵身跃上树，爬到了最高处，往火光方向看。远处火光冲天，元仓等人也爬上了树，他们个个脸色都有些不好看。那条火带几乎将他们隔绝在这边，推入了火海，而这边的尽头是悬崖，这是将他们都逼上绝路了。帝江回忆着走过的所有路，却发现难以找到一条生路。这时候只能找个空旷点的地方搏一搏。他当下做了决定。走。元仓他们已经没有了任何主意。听到王爷的话，虽然不知道王爷到底是想到了什么办法，但是他们却无比信任，王爷一定会带他们走出去的。一处深潭旁，帝江停了下来。围着这处潭水，将周围的树木全部砍掉，范围越大越好。听了王爷的话，大家瞬间明白了王爷的意思，这是想要造成一片安全区来。大家顿时眼睛一亮，还是王爷有办法，于是片刻不敢耽误，纷纷动起手来。茂密的森林，火势走得飞快，留给他们的时间不多了。惊天动地的山火燃烧周围的一切，席卷着越来越近。陆九晚走出营帐，外面亮如白昼的火光，站在这里也能感受到脸上被燎得热辣辣的。他的心莫名沉了一下，放火烧山。如果那边有生路的话，地玄翼的人绝对不会放火。多此一举，放火只有2种可能，一个就是帝江已经死了，放火是为了处理尸体；另一个就是他们将帝江围入了绝境，放火是他们最后的也是最大的胜算。不论如何，帝江这回几乎没有活路。放火的事情处理好了没有？已经找到了戴罪者，此人没办法开口，皇上放心。确定那边没有出路？属下确定，那边是万丈深渊，想要逃，除非跳下去，也没有活路。跳下去？顺着悬崖爬下去也不是没有可能。朕这个皇叔本事非同一般。来人！外面的侍从很快走了进来，恭敬地听任吩咐，让刚刚从林子里出来的人全部过来见朕，召集所有士兵，朕要派人进去找皇叔。很快，所有人接到命令都齐齐过来，跪在帝玄翼的营帐外。他们只顾着逃命，谁也不会管谁。这会儿听说靖王还在里面，大家的心顿时就慌了。这要是皇上怪罪下来，身后是齐刷刷站着的士兵。除了朕的皇叔，还有谁没回来？皇上，臣的犬子还没有出来。他几乎绝望了，心中跟明镜似的，都出来了，就王爷和自己的儿子没有出来。这山火怎么烧起来的？总要有一个名头，总要有人担着。谁让他战靖王呢？他心痛不已，悔恨交加。帝王之争，死伤在所难免。但是皇上也太狠心了，竟然放火烧山。这火一直烧下去，不知道会烧到什么时候，也不知道会不会造成百姓损失。这边没有接壤百姓，但森林的另一头是何种景象无人得知。若是山里有居民，岂不是都得葬身火海？帝玄翼面色悲痛。让你们去狩猎，你们却犯下如此滔天大祸，竟然在林中放火！
如今你们都平安无事的回来了，而朕的皇叔和李爱卿之子却还在里面生死未卜。朕的皇叔不仅是南晋的王爷，也是南晋最大的功臣。朕命令你们前去拦截山火，一定要找到晋王。众人不敢违抗命令，很快这群人就前往林中。山火火势太大，温度高，人根本没办法靠近。帝江才发现自己低估了这山火的威力。这山火燃烧起来短暂时间就不会停，若是将这深潭包围住，就算他们躲到水中也不一定能存活下来。可是现在已经没有更好的办法了，只能搏一搏生机。就在他转身准备继续砍树的时候，一匹狼从他们砍过的林中慢慢走出。他安静地看着帝江，帝江也安静地看着他。他认出来了，这是那天他救的那头。一人一狼对视一会儿，狼突然掉头离开，脚步不急不缓，似乎在等待什么。走了一会儿，帝江见他停了下来，转头看向自己。帝江福至心灵，好像明白这狼的意思了。停下！袁仓等人听到王爷的话，停下动作，看向王爷的方向。狼，王爷，是昨天您救的那匹。过来，跟上他。说着，他跟随狼而去，同时观察着狼的意图，警惕他是否来能带自己找到一条生存之路。狼见帝江跟来了，加快了脚步。这狼来报恩了。报恩也要有出路才行。别废话，王爷让跟上，快点！在狼的带领下，几人朝着悬崖方向而去。山火从第5天凌晨一直烧到晚上都没有停，火势蔓延。陆九晚这一天都是安安静静的，时不时走出营帐看着林边发呆。他只要一想起来帝江被烧死的时候痛苦的样子，就觉得有点难以接受。大火烧到了第2天早上，帝玄义愤怒又痛苦的撤离，临走之前留下了重兵把守。晋王是南晋的大功臣，活着朕要见人，就算是死，朕也要将皇叔的骨灰带回去好好安葬，绝对不会让皇叔葬身在这荒山野岭之中。陆九晚上前行礼。皇上，我想留在这里，王爷生死未卜，我一定要亲眼看见王爷才甘心。我相信王爷一定还活着。皇上觉得皇叔还活着？是。帝玄义的脸色不经意间变得有点难看。好，那皇上就留下，一定要替朕亲自找到皇叔。是。皇上走了，帝江死了，他留下来只是为了更好的跑路。你们别跟着我，我想自己走走。他单薄的背影落在身后白珠白桃的眼里，似怀念，似悲伤，似孤独。两人顿时红了眼眶。王妃该有多伤心啊！王爷那么宠王妃，现在王爷没了，王妃肯定伤心欲绝。是呀，没有了王爷的宠爱，也没有孩子傍身，只剩下王妃一人，不知道以后的路该怎么走。唉，怪只能怪皇。闭嘴！这事我们知道就行了，不能拿出来议论，否则死无葬身之地。可是，就算我们什么也不知道，同样不会有好下场的。两人也开始为自己的命运感慨。陆九晚一路向前，却突然陷入迷茫。他驻足，迷茫的双眼四周逡巡。天地之大，他要去哪里？去过一种什么样的生活？空荡荡的心里像是一口没有水的枯井，扔块石头下去会有回音。可他现在对自己问话，却没有得到回答。他被帝江养懒了，也习惯了过那样衣来伸手饭来张口，还有美男伺候的日子。啪嗒啪嗒啪嗒，陆九晚鼻尖上落了一滴水，他仰头，下雨了。珊珊，你他妈来迟了！姗姗来迟的雨越下越大。陆九晚看向燃烧的森林，这会儿上空冒着白烟，他转头继续走，可每走一步，疯狂的脑子总是浮现帝江奄奄一息等待救援的模样，是他没见过的可怜样儿。陆九晚甩了甩脑袋，死鬼，估计是死太惨，怨气太重，现在来缠他了。可能是从小在学校里培养出来的优良品质吧，知恩图报。帝江对他还不错，去找找，万一活着就救他一命，万一死了就把他埋了，省得他怨气那么重纠缠自己。要不也让他穿越重生吧，去斗斗丧尸。陆九晚佩服自己，这时候脑子还会跟自己开玩笑。悬崖半空，一个巨大的石洞中，帝江望着洞外的大雨，算着时间，这是第6日了。帝玄义应该已经回宫了，
外面的林中一定还会有人在寻找他的尸体，他一定会派人来找的。找不到自己的尸体，他不会安心。外面的雨不断的落下，接连不断，形成了雨帘。雨帘中又形成了一张生动俏丽的小脸。他片刻失神地看着，心变得浮躁难安。收回视线，看着在山洞中沉睡的几人，安心休息了一夜，他毫不犹豫将人喊醒。起来，该回去了。他们顺着一个斜面向上，顺着通道前行了许久，终于到了悬崖顶部。地寻再也掩藏不住，一边焦急又害怕地寻找着，一边泪水顺着雨水不停地流。前面地上几具被烧黑的尸体让他猛地顿住脚步，心脏似乎都揪了起来。他害怕了，后悔进来了。小王爷，不是。地玄猛地泄了口气，呼吸急促，继续往前。只是没过多久，就见前方雨幕之中几道身影朝这边来。地玄呆滞地站在原地。大雨，无数漆黑的树干如鬼魅，根本不可能看清谁是谁，但他心跳却像是不会动了一样。是他哥，一定是他，有感觉。奔跑着朝前方而去。帝江见到有人朝这边跑来，警惕认真地辨认着，是小寻。见到亲人，恍如隔世。见帝寻一脸哭相地跑来，他叹息一声，停在原地。帝寻根本说不出话，冲上来就抱住人。哭什么？这么大的人了。帝寻不敢开口，开口就是哭腔。行了，回去再说，有人来了。帝寻马上松开，憋着哭，一脸倔强。王爷，王爷，您还活着！见到两人，帝江本就隐隐不安的心越来越强烈。王妃呢？王妃进去找您了。什么时候？几个时辰了。他们到处找，都在这里面迷路了。让你们照顾好王妃，你们把她弄到林子里来了。两人肩膀一抖，瑟缩着。白桃抖着胆子说：王妃担心您的安危，日夜难眠，坐立不安，又燃了大火。王妃太担心您了，借着散心的由头摆脱了奴婢和白珠，奋不顾身的进林子找您了。你们亲眼看见她进来了？是，王妃今日穿着一身黄色衣服，远远就能看见。你们先回去，本王还活着的事情先瞒着，别走漏风声。他说完就准备往回走，帝玄拦住他。哥，你要进去找他？人家说不定就是进去确定你死没死的，没死再补你一剑。好不容易活着出来了，里面那么多人还在到处找你呢，都是要杀你的呀。他不是你想的那样。谁知道他是不是装的？哥，别去，他能进去就能出来，等他自己出来，咱们在外面等着，不是一样的吗？行了，你先回去。我也和你一起。他现在是不想让他哥离开自己的视线范围了，害怕的后劲儿还没过。不用，人多容易暴露。说着独自往林中去，很快消失在众人眼中。帝寻咬牙切齿：该死的陆九婉，你的心最好在我哥这里，要是敢背叛他，我第一个杀了你。走。陆九婉出了林子，到了悬崖边，这里看似空旷，但是却并不适合避火，不够大，周围灌木夹杂，林中边缘风也大。他转身准备离去，身后一道高大的身影蓦然闯入他的视线，心脏突地停跳一拍。帝江，你死没死啊？帝江朝他走近，站在他面前，低头深深注视他，牵着他的手放在自己的胸口。陆九婉感觉到他胸口的强烈跳动，他摸到心跳，脸色都亮了2分，抬头欲说话，却被重重吻住。他一手将他大力地按在怀里，一手握住他的脖子，热烈地吻他。陆九婉紧咬着牙关不松口，他只能反反复复碾压吮吸他的唇瓣。这几天心中的焦急也在此刻得到了排遣。结束亲吻，紧紧抱住他。看着本王死，不是让你在营帐中等着本王，乱跑什么呀？看看你死没死？死了吗？找到你的尸体，把你埋了。现在呢？没死就没死嘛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回去吧。帝江却唇角一弯，拉住他的手不让他走。别走，天黑。话未说完，林中边缘突然出现一群人。找到了，在这里。他们招呼身边其他人，所有人很快逼近，不敢相信帝江竟然真的还活着，这么大的火都烧不死他。
帝江眉头一蹙，将陆九婉牵到自己身后。他们人很多，你杀不完。这林中全是帝玄义的人，他这次带的兵全是他的亲信。别怕，我没怕。漫天大雨中，漫天白烟的悬崖之上，一人对战20-30人，刀剑相拼，撞击声被雨声掩盖。陆九婉看着帝江如同嗜血的鬼魅一样，动作利索敏捷，招招不落空。这些来要他性命的人一个个倒在他的身旁，血液飞溅在他的脸上，他眼睛都不眨一下，手中的剑如同闪电出击。雨水将他的脸冲洗干净，周身的人也倒完了。他手腕一转，收起剑，雨幕中如同堕落的天神朝陆九婉走来。可刚走了2步，他眉头一蹙，头微微一偏，比刚刚要多好几倍的人正迅速朝这边涌来。你过来。别担心，我叫你过来，快点儿。帝江朝他走过来，认真地告诉他，这里跳下去会死，这些人。巨大的响声让帝江缓缓低头，顺着他的手看去，他的手中握着一个黑色的物体，再看向身后不远处已经倒地的3个人，明显没有了生气。他平静的面色下，内心有些震撼，威力如此强大的暗器从未见过。抱紧我，跳下去。跳下去的话，非死即伤，你要先做好准备。在这里，本王还能和他们搏一搏。别废话，跳，保你不死不残。搏一搏，搏个屁！刚刚看他和那些人对抗，都微微有点吃力了。这段时间没有吃好休息好，精神不恍惚就不错了。对阵这么多人，不死也重伤。帝江这回没有再质疑他了，掐着他的腋下，将他往上一提，双腿架在自己的腰上，紧紧抱住。敌人已经近在眼前，陆九婉举着手中的枪，靠近的人纷纷中枪倒地，而他们也突然失重，从悬崖上跳了下去，落入峡谷之中。呼啸的风声在耳边响起，坠落的速度很快。这群人很快冲到悬崖边上，他们往下望，却已经不见了2人的踪影。陆九婉将枪收回空间，认真观察着下方的地况。帝江抱紧怀中的人，这一刻没有害怕和恐惧，没有怀疑陆九婉的话，安静的像一个听话的孩子。很快感觉到陆九婉在他的怀里动，一阵动静，他们坠落的速度突然一顿，然后缓缓下落。他仰头，只见他们上方巨大的紫色伞状帘布被绳子拉着。陆九婉秘密永远比他想象的要多，可他却没有因为他隐瞒了自己太多的秘密而懊恼和生气，心情反而前所未有的畅快。因为他确定了一件事情，陆九婉的心向着自己。一个这样厉害的人，说他还是帝玄义的人，要杀自己，可能他有的是办法。对于他的神秘本事，他再也不会小觑。好啊，在天上飞，没见识过吧？古代人。有机会带你飞更高。好。陆九婉略得意地别过头，继续观察下方的情况。下方峡谷的情况越来越清晰，峡谷崎岖，中间有一条长河，两侧是高耸的不规则山壁。观察了一圈，只有一个地方比较平坦宽阔。陆九婉控制方向朝这里去。看下面，要落地了，我们要落在那片空旷的地方。你看清楚，有危险的话注意避开。好。帝江看向下面，降落伞缓缓落地，落在了空旷处。天快黑了，找个地方今晚留宿。好。帝江放开他，朝自己刚刚看到的崖壁上山洞里去。山洞离地面有些高，帝江借力2步跃上了石洞口。洞口不宽，但是内部光线能看到的地方很宽阔，里面似乎还有空间，但是光线太暗看不见。他往里走了走，很黑，没有动物的气息，安全。他出来站在洞口，河里的大伞已经不见了，估计被他收起来了。陆九婉正朝着这边来。怎么样，能住吗？可以。他弯腰朝他伸手，一把将他拉上洞口，摸了摸他湿润的肩膀。在这等我，我去捡点柴火过来，很快的。陆九婉一边点头一边打量着洞里。等帝江走后，他摸出一把强光电筒，开关一打开，整个山洞亮如白昼。帝江远远看见山洞亮了起来，忙喊：陆九婉呢？帝江听见他漫不经心的声音，知道他没事，
放了心。没事，小心点。帝江继续捡柴火，他做什么都很快。他现在浑身都是湿的，必须快点把身上的衣服烤干。陆九婉拿着手电筒往里走，洞口处宽阔，往里越来越少，光线所照到的地方皆是石壁，山洞很深。近来暖和，却没有窒息憋闷的感觉，对面一定是通的。他没再继续往里面走，走了出来，站在洞口看帝江。他一边扛着一大捆柴火，一边拖着一根很粗的干树干回来了。让开些。他将肩上的一大捆柴火扔了上来，外面大雨将柴火都打湿了，落地的时候很沉重，偏偏他随手一扔，看起来轻得很。又将树干扔了上来，转身继续回去。还要做什么？陆九婉问。去折些松枝，晚上垫着睡。陆九婉蹲在洞口等他。帝江很快就回来了，拖着很大一棵松树。陆九婉有时候觉得帝江很文雅，有时候觉得他像个莽汉。进洞，两人将松枝折下来，铺在避风的石壁前。火堆紧挨着两人铺的床。这么湿，怎么点燃？墙壁上的地藓都是干的，多弄点就点燃了。他去洞壁上搜刮干枯的地藓。帝江生活简单粗暴，渐间和石壁撞出火花，点燃草藓。洞内很快就燃起了火堆，只是柴火没干，烟气很大。帝江，你搞什么？这么熏，我都要变成腊肉了。帝江往后撤了撤，也被熏得不行。等等就好了，很快。快点弄燃！你不是很厉害吗？怎么连生个火都不会？陆九婉，你给本王闭嘴！脾气真差，还不让说了。他爬得远远的，坐在床上盘着腿，扇着眼前的烟。帝江狼狈地起身，又弄了些草藓来，才让火堆彻底燃了起来。火燃烧，洞内被照亮，也温暖了很多。帝江把2件外套脱了下来，在火堆上空架了2根柱子，将外套放上去烤。陆九婉蛐他，就只烤你的衣服。帝江唇角弯着，干了给你穿，看着点衣服，别燃了。我去抓条鱼过来。哦。外面的雨还是很大，天色也越来越暗。帝江的身影消失在洞口。他堂堂一个王爷，遇见陆九婉什么都要亲手做，却完全没觉得有什么不对，目标坚定地朝着河边去，看上去怪可爱的。陆九婉思索着是不是应该从空间里搞点衣服和食物出来，但是想想还是算了。虽然在帝江面前暴露过，但是他都没问，也可能是还没有时间好好问。虽然空间抢不走，但是他还是不要过分展示实力了。不过等会儿烤鱼，他想想从空间里拿了包烧烤料出来。快烤熟的时候加点烧烤料。你哪来的这些东西啊？哼，变出来的。他不想答，他也没再多问，问多了他跑了。他找不到。鱼烤到半熟，帝江撒了烧烤料放在火上一烤，烧烤的香味顿时弥漫整个山洞，很香很馋人。这是帝江没有尝过的味道。陆九婉一天没吃东西，早就饿了，垂涎地看着越烤越香的鱼。帝江仙眸看着他的样子有些好玩，从前觉得他神秘深沉孤独难亲近，即便两人曾经多么亲密，下了床他照旧潇洒恣意，似乎他只是他生活的调味品。但是越了解他越发现他其实也挺单纯的。给，小心鱼刺，慢点吃。陆九婉迫不及待地接过，好香好烫。见他要下嘴去咬，帝江忙阻止他。烫，给我。帝江从他手上拿回鱼，修长的手指将鱼肉剥出来，捏着鱼肉喂他。陆九婉看他，又看他手中的鱼肉，张嘴吃下。鱼肉香嫩，但是里面的肉少了点调料的味道。蘸点酱料。帝江也不在意他是不是问题多，像个麻烦精。白嫩的鱼肉沾了点调料喂给他。陆九婉脸色果然满足多了。好吃。好了好了，不烫了，给我自己吃。这把年纪还要人喂，搞得我像个废物。帝江眼中染上笑容，他觉得以后的女儿也不一定是调皮的，有可能像他现在这么乖。摸了下衣服，干了。他取下来，移了个位置，坐到陆九婉身边。把衣服脱了穿这件，你的衣服烤干了再穿。我这个也快干了。脱下来。陆九婉瞥他一眼，扭头侧身去解自己的腰带。山洞内微黄的火光在跳跃，此时外面已经全黑，只能听见外面不停歇的雨声。
偶尔几声动物的叫声。洞内两人，帮我，不好拖。他露着肩膀对着他，不能让他一个人尴尬。